台北文学奖有两个很重要的意义跟内涵。第一个，台北文学奖毕竟是发生在台北，那台北当然是聚集了全台湾最多的创作人。那第二个就是台北文学奖它设立以来，当然相对于台北市还有国家层级的几个比较主要的文学奖，台北文学奖很清楚的是扮演一个针对各式各样的形式的实验内容的探索非常重要的一个奖阅机制。所以简单来说，台北文学奖是主要是以创作为导向的一个文学奖。我当初就想，那对文学写作刚刚萌芽的这些学生，他们怎么可以没有一个奖他们要去参加时报文学奖或者这联合报小说奖，虽然也不见得说就没有希望了，但是毕竟要出的机会一定比较少那让学生也有一个奖可以参加的话，他们同样是学生来比赛，然后他们出头的机会对都比较公平，然后出的机会比较大那如果学生有一个文学奖，他们得奖了，对这个写作的人他一定会来越来越有信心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就是因为我觉得社会上有需要所以就办了这个学生文学奖。它的意义是两面，第一面是让这些移民工，让这些异乡人可以讲话即使这样的文学奖它能收录的是有限的，可是那就你有机会嘛，你有机会讲话，然后我们会把它印出来，然后会发出去，而且还有钱还有奖金。所以我觉得对于在台湾的移民工来说，这个是他觉得可能会觉得自己被尊重。那其实更大的一部分是让台湾人看到，就这个东西我们会翻成中文，然后你读报纸的是一种人，就读四方报的是一种人，读书的，读纸本书的，读文学作品的，我觉得还是一群，就是一块就一群人了。那这一群人我们有机会用这个形式告诉他这些东南亚朋友在想些什么事情，那他可能会改观，那他因为是台湾人，中文人，他也可能会去影响台湾社会。所以就是两个面向同时存在，就是照顾，或者不然照顾了，就是让异乡人发声，也让台湾人改变视野，或者至少在台湾人的视野里放进了一本你可能从来没想过的书，就是外劳帮佣他也会写文学作品。台北文学奖很特别的地方是，它不是单纯只是一个文学奖项，它同时非常着重文学跟其他的相关领域之间的关系，比如说跟电影的关系、跟剧场的关系、跟当代艺体的关系，还有放在整个华人的文学世界里面，它应该要扮演什么样的一个引领或是一个引导角色。在这个时代有那么多的文学奖，可以让写作的人，不管是本来就在写的，或者说是开始想要在写作路上发展的人，因为有文学奖，所以这些人呢，他们还有地方画，还有地方去写作这个动力就文学奖给大家的这个激励作用蛮大的。我们今年的征件的对象不限于台湾，那我们开始，我们其实还很客气，我们就只把它扩展到港澳新马，这四个地方跟台湾的某一些结构是有点像，华人在里面是占很大宗的，然后也有请很多外籍劳工、移工、帮佣，所以这个有点策略上的有趣吧，就是我们这么小的一个单位，
办了一个国际性的文学奖，那你说会不会影响？我觉得就有趣啦，就可以说。而且其实我们这次收到最后，我们本来想要办全世界的移民工文学奖，其实也 OK， 因为现在其实网络时代，我们就是用网络时代的这些工具来成就一个看起来古典的东西——文学奖。对评审委员的选择，我们就会表现在几个面向。第一个，当然我们要首先要邀请资深的文学前辈来参与这个评审，同时呢，我们也会让年轻一辈的作家能够参与的评审。第三个呢，我们会让相关领域的朋友能够进来。也许有一些评审委员，他有非常强的剧场的背景，他有非常强的电影的背景，所以这么多年下来呢，通过台北文学奖这个平台所崭露头角的作家呢，他不一定只是在文学这个领域上面发光散热，他可能会发展到剧场、电影，甚至是这个各式各样的剧场的这个发展上面。所以我觉得这个台北文学奖是这几个面向呢，让它变成是全台湾非常独特的一个文学奖。我们那些评审，从第一届开始，那些评审他们对青年人都非常关怀，愿意为这个奖，他们付出时间心血来评作品。比如说像余光中，他在香港那一段时间，他也都愿意回来评啊、这个就他看得到。这些评审委员，他们觉得让年轻人在他们的这个评列之中能够出来，他们也觉得这是很有意义的啊。所以我们的评审委员大家都很认真。台北文学奖它另外一个很有趣的一个评审的机制，好，就是说，它不完全是官方所领导的文学奖，也就是说它每一个阶段重要的一些调整或者是新的取向的建立呢，通常都是经过文学界很深刻、很专业而且具有前瞻性的这些讨论出来的。所以它同时也是一个文化行政机关跟文学界之间的一种关于文学奖的定位宗旨形成共识下所不断的调整的一个文学奖，这是第一点。那么第二点呢，就是说它在形成这些过程里面呢，它非常强调跟各个领域的这些互动，所以因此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它才会有这么宽广的一个影响力。像我们看到文学奖的这个征文里面，有些也有一些主题那些主题呢，可以看到人道的关怀，像这些我都觉得蛮好的。所以这个学生文学奖在台湾受惠，我认为是台湾的文学这个命脉。那我们第一届的标题是浪潮中的台湾，是移动的生命力，浪潮中的台湾。其实这个后面这一句应该是我想的，前面的我不太确定。我的意思是，台湾一天到晚说哇，我们这边外劳好多啊，外配超多的，怎么怎么样，好像自己是全世界最特别的地方。其实没有，就是我也不敢说一定不是了，但是很多国家也有这样子的移动的状态。那我们其实是一个大的全球的移民浪潮里的其实一块地方。那我们借由这些移动的人帮我们带来一些视野，那我们希望可以让有一些台湾人想到这件事情，就其实你也没那么特别，就我们也没那么特别，每一个地方都很特别，就不要太那个夜郎自大。文学奖还是一个练剑的地方，而且可以知道自己到底是不是
是不是达到了某一个程度啊，当然就是说文学奖不是那么绝对性了，因为它牵涉到是什么评审在评，说不定换几个评审那个结果就会有一些调整，但是至少说你参加文学奖，如果你有进入到决审，哎，那可能就是说，哎，你已经得到了某些认可，那当然也不是说一定要进入到决审，有时候在初审被淘汰了，倒过来啊，你如果自己很有自信，你可以用你的作品证明当年那一批评审啊，哎，他们的失误啊，所以很参加文学奖还是，但是不要把那个当成自己唯一发表的管道，有一些人就是平常不登作品，只有在文学奖比赛的时候你才看到他，因为他太在乎那个奖金了，哎，你应该按照自己的一个流动的状况，自己的一个生活的状况，你把写作当成是一个例行的事情，你每天都在做，每个月每年都在做好了，哎，然后有一个节庆，一个文学奖的节庆，你同时去热闹一下那就很好。我倒是比较希望年轻朋友还是要看经典作品，经典了解一个文学传统啊，了解文学传统。那我自己现在在大学教书啊，我发觉要他们要学生报告啊，不管是口头或者书面，他们常常取材自于什么呢？他就是从网络上，所以他就是随机的网络上碰到什么他就看什么，哎，好的也有，不好的也有啊，那他失去一个判准啊，没有一个判断坐标。所以我比较期望说年轻朋友，当然一方面他们有更辽阔的视野啊，那因为这个受惠于电子媒体新媒体，那同时但是呢它的坏处就是一个同温层啊，就是年龄相近的啊，背景相近的，然后感受相近的，其实一个文学摸索者最重要的是要去找异质性的东西，不一样的，语法、语调、题材、表现精神、内涵都不一样的。有文学奖，我们才能鼓励年轻的新人啊，他有一个发表啊跟创作的一个管道。尤其是在21世纪啊，2000年之后，基本上纸本媒体啊已经衰弱啊，所以。如果光是依靠网络它没有评选机制啊，所以如果有文学奖，那我们通过这个文学奖才能让一些默默无名或者刚在写作的人，他有一个发声的或者说出头的管道。14年前这篇文章呢啊，谈的是文学奖的功能还有权力啊，权力作为一个机制啊，那他的权力关系，我在那一篇里面其实有一个观念很重要，就是说文学奖，我们一直谈权力关系的时候，总是注意到评审，总是注意到主办单位，它是官方的呢，还是民间的，注意到评审是哪些人，我们却忘了那些投稿的、参加奖项的投稿者，他们也是权力的来源，啊。他们通过对一个文学奖啊，比如说一个优秀的作家，通过他很好的作品，啊，然后在评审的过程当中，啊，破影而出现，那这个出现呢，有可能就带来新的风潮，或者说新的文学思潮。萨夫是女性主义的作品，啊，在那个时候得了联合报的文学奖，那。得的时候呢，舆论发展，那包括社论啊，很多报纸的社论都批判哦，说怎么可以把这种啊会淫会道的文章啊拿来当文学奖的头奖、首奖，那就没有想到，它就标志了1980年代台湾女性主义的一个开头，啊，所以啊，文学奖它有没有权利啊，是要看啊，在参加这个文学奖里面的作品，那它有没有表现出新的感觉。
啊，但是如果没有文学奖，连新的感觉都跑不出来。啊，我们早年呢，啊，在台湾，啊，早年通过啊，通过报纸，啊，所以很多年轻的作家能够出头。啊，那这些年轻作家出头呢，他就带来新的气象。好，假设我们那个时候没有《中国时报》的文学奖，没有《联合报》的文学奖，啊，那年轻的一代，战后出现的年轻一代作家，也就是今天我们看到大概五六十岁以上的作家，他们就不会出现，啊，他们一样会写作，但是他们的影响力会减少，所以这是文学奖从权力的角度来看，它的主要功能啊，就在于这个投稿者。所以在我来看，文学奖它的存在是有相当的必要跟价值。新的文学风潮啊，它会透过几个方式，在早期比较传统的，比如说我们写诗，我们就组诗社，那组诗社呢，我们会有主张，那透过主张跟辩论，我们把它叫论战。所以啊，从现代主义，然后写实主义啊，从过去的比较西化的文学来到比较本土的文学，这就是透过杂志。另外一个管道是透过文学奖，啊，包括像宋哲来，包括黄凡的后现代，也跟他在联合报、中国时报得奖都有关系。2004年之前，我几乎没有投过稿。大概投过稿，我前面出了几本书，几乎大概投稿不超过10篇。我在想啊，那更不要说是文学奖了。那所以，我基本上我并不觉得文学奖，对一个文学创作的人来讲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我觉得文学奖，文学本身，如果说我们拿运动做比喻的话，哈，它比较像打高尔夫球，你是一种自己跟自己的比赛。你是自己要超越自己，你要打多远，你要打得多准，而不是像篮球，我们是两队，你知道，打群队的啊，或者甚至像打网球单打，对打啊，那个高尔夫球是你自己跟自己比，虽然说是我们说是有什么冠军赛这个赛，可是是你自己跟自己比。那我觉得写作其实也是这样子。那刚才就讲到，就是说文学奖，所以对我来讲啊，文学奖其实在我几乎是没有考虑在内的一个东西，那这次的文学奖比较特别，因为它是有人提名的，并不是说我自己去参赛的啊。那我就说我要感谢的话，就是感谢提名我的人，陈以之老师。那如果没有人提名，我不会去，因为这个不是你自己去报名的东西嘛。那然后当然就是评审。那评审说老实话，我自己参加过很多的，就是我自己做过很多个评审，我知道，这也是我想要跟就是说参加文学奖的同学的一个怎么讲，给他们的一个建议啊，不是说建议了，就是说，一个写作的人他最大的责任啊，说他最大的，他的工作就是把作品写好。那文学奖，并不能够100%的，决定哪一个作品是好的，哪个作品不好的，因为评审的组合就决定了谁会得奖。那每一个评审的审美的那种不一样的那种差异。就决定了谁要得文学奖。那所以基本上并不在参赛的人本身，甚至不在作品，因为作品是好坏其实很多都差不多的，哪一篇会得第一名，哪一篇其实中间差的并不多，可以这样讲啊。那所以我觉得一个参赛者其实他不要把得不得奖看得太重。文学奖可能是一个试金石，我现在不在讲联合报的文学，我在讲一般的文学奖，它是一个试金石，试剑石，就说你磨你的剑好了啊。那可是参赛者其实不要把它当做一件太重要的事情，因为这只是一个小小的过程而已。其实我们真的所谓的文学这条路是蛮长的，那
你要怎么样走得最远，你要怎么样走得最不一样，柳暗花明啊，可能是更重要的。那你说对我来讲得奖前后有什么不一样？几乎没有不一样，因为我该做的还是做，我每天该读书还是读书，该要做什么还是做什么，完全没有不一样。九哥一直到现在，今年刚好第40年嘛，那我们有很多新人，也有很多大家。那其实很多大家都是从新人开始的，那我们每一个10年的时候都会有一些新的作家出现。那为什么会出版新人的作品？那这是很正常的嘛，因为你文学是一直要走下去的，必须要有传承。那在这种时候，你用凭一个什么样的标准？第一，我们是文学出版社，第一它首先要文字要好，是符合文学的标准，对不对？然后再来就是说它的作品有特色，我觉得这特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其实或许是说我们现在常看到很多新人的作品，其实我觉得有些是面目是相同的，面貌是模糊的，但是当你的面貌很清晰的时候，你就很容易突出，很多人的作品会受影响，会受到你喜爱的作品影响，所以你会常常看到一些作品里面会出现很多好几个名词，好几个名字，甚至是一个符码，比如说什么秋妙经啊，对不对？或者是说有很多讲到太宰治，你会看到这些名词都会出现在很多年轻新作家的作品里面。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有时候作品特色是蛮重要的，你如何表现出自己的声音，能够看得让人家听得到你的声音，就好像一个唱歌的 歌手一样，你的音色特别，其实会特别引人注意吧。对，特色是很重要的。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好了，杨富敏他为什么在新人里面特别突出，你会看他跟一般的字典语言他的特色，他的乡土，他的乡土，但是他又不是那么的所谓的我们的拥抱乡土，它又是很时髦的，很年轻，你可以感觉到传统的我们的地域的乡土，对不对？可是它是乡土，但是它的乡土又有时的很潮，对不对？很潮。那我们当年出朱少麟的伤心咖啡店，他根本什么都大家都不知道他是谁，他从来没有写过，也没有出过书，是一片陌生。可是当他你看到这个文字的时候，你会被他感动到，会觉得哇这么好看，就这样子看下来，然后你会看到他在 提的一些自由，虽然很多小说里面都会有很多喃喃自语啊什么的理想啊什么，可是你会觉得他即使是他会塑造他的形象，塑造得很突出，许多的主角，对不对？那整个的那个主角最后整个大家在拱拱拱，这个时候这个人才出现，对不对？这个海岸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一个作品，当一个新人会让我们想要用它，就是它让我眼睛为之一亮，这个是最重要。而如何眼睛为之一亮，就是它的作品特色性强。我自己在文学媒体的时候，文学奖很多，文学奖多主要就各县市都有文学奖啊，各县市，那各县市有文学奖，当然就是鼓励了一些在学院的青年，那些学院的青年呢，他受文学教育啊，他熟悉文学传统，也熟悉西方的一些文学理论、文学技法，所以这样的一个群体哈，在文学奖的风潮鼓舞下，的确说展开了一些新的表现手法，有一些新的表现手法，那有一些就是一些比我们那个年代啊，好像更开阔的文学视野。但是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后来有一些文学奖，地方文学奖，为了形成它的地方特色，于是都规定要写当地，
哎，就是有这个题材主题的限制，澎湖要写澎湖，新竹要写新竹，彰化要写彰化，那这个呢就有一点变成什么，有一点变成硬制之作，对不对？硬制，哎，我为了这一个目，本来参加文学奖就已经好像为了得奖而写，那结果又为了这一个地方的风物啊，这个地方的题材而写，它就会使得这个写作的那一种情怀哈，更单调更狭窄，对，所以我觉得有利有弊的。文学奖有一些问题，也可能是因为文学奖太多的关系，因为你各地都有文学奖，台湾从南到北200多个，是不是？是不是？对不对？那么很多人就是，你这个就是一个很奇怪的，会改变某种创作的一种理念，那个理想性，你知道？在早年他们参加比赛的时候，很可能就是想要说，让大家看到出名，对不对？然后呢，我就是我的作品让大家看到，那但是呢，渐渐的，你现在这么多奖金这么多的时候，会变成有奖金猎人的出现了。那这些人就会变成就是说，我的奖，我写一篇稿，我得个奖，就可以过个几个月，过个怎么讲，这种心态有一点点不太一样的吧。阅读的媒介哈转移了，对不对？啊，最主要的今天就是说，从纸本媒体转到了电子媒体嘛，啊，你不管是那个网络上面的或者手机上面的哈，那这些新媒体工具，导致于说本来需要很安安静静的，不受时空那个限制的啊，有一颗静下来的心去读，本来透过文学杂志，透过报纸副刊安安静静看，但现在不是，现在是在手机上滑，在电脑前面，因为那样的一个一个那个电子媒介啊，它不可能让人啊定下来啊，它是资讯是比较纷杂的，它是一个传递讯息的那样的，所以你大概就是滑过去滑过去滑过去啊，不是定住来看的，所以对于文学阅读来讲当然会有影响。比如说有一个作家，这可能有点敏感的哦，好，就是这样子，他常常得第一名，可是当我自己也做评审，当我自己在这个文学奖看到他第一名，这个地方文学奖，这个涉及到另外一个问题了，地方文学奖以地方为特色，你是台中的女儿，下一次我去评高雄的时候，你变成高雄的女儿，你偏偏被我碰到，你觉得我敢用吗？就是他有一种为得奖而写的，他文笔不错，可是你知道吗？尤其是散文，你这是不是？当然，这又涉及到另外一个问题：散文是不是可以虚构？但是当你评审被他的情感感动的时候，当你这个作者，而且这样的作者应该有哦。然后这样的作者，他可能一下子到马祖，爸爸是渔夫；到高雄，爸爸是打铁匠，对不对？那这种时候，我觉得我会考虑，就会变成他的资历确实有可能是有画龙点睛，很漂亮的成绩单，但是这个成绩单是作文成绩单，文学不是作文吧？文学奖即使是第一名跟第三名第佳作之间，也未必见得就是换了一批评审，就可能名次是大洗牌嘛，这是一样的道理。尤其现在的文学市场这么不好，副刊也没地方发表，对不对？那你新人的出路，你当然要有一个出路，要有个成就感嘛，对不对？还是有存在的必要啦，还是有存在。其实最重要的改善方法就只有主办单位啦，真的只有主办单位尽量去防堵嘛，或者是换不同的，你不要老是那批评审嘛。我觉得其实有一个问题，我这话一定会得罪人的，因为我觉得你老是那批评审的，都是这几个人换来换去的时候，
我们自己少了文，被抓到。我们少了文学奖不是，我们自己也是尽量要换，可是有时候也不一定那么容易换。但是说真的，评审要常常要换，但是也没那么多评审可以换，这也是一个问题。实际执行和对，那我们只能，我能够提出这些问题，我提出这些问题，但是我觉得改善没那么简单。我们自己也在做，就算我想要换评审，我也不能够一次全部换，那全部换，那而且有时候评审作品的优劣，有时候是一个角力嘛，对不对？是评审的角力嘛，这个评审比较会讲话，或者是他真的比较多，有的评审就觉得啊，算了，没关系，是不是？那就也可以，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啊。小说它是虚构的，对我而言，我的小说定义是由外面开始写到内在的，也就是说不会从我自己，很少从我自己的故事出发。当然我像三天那是一个例外，因为那个我中间停了15年，我必须要重整一下内在的状况。可是一旦回到一个专业的写作的这个路途上的时候啊，我对小说的定义，包括我在20出头就发表的《夜妖》和《长岛冰茶的女人》，那些全部都是写外围的故事。我观察到，我感受到的，我就是感受到的，以及我 sense 到的，我感觉到那某些事件不是那么单纯的，它的背后可能会牵扯出许多的关于族群的啦，关于情欲的啊，关于爱憎啊，关于是非的，很矛盾很复杂的东西，无法用一句话道尽的就把它编到小说的人物里面。所以小说它是虚构，是由外而内，散文上真，散文是由内而外的，散文是我真诚的对待一件事情的看法跟想法，它一定是我相信的事情，我相信即使生活再苦，你只要不放弃，都有机会会再得到你值得得到的那一份美好，这是我相信的。所以在我的散文里面，它无时无刻的都会透露在我的文字观里面。我觉得文学它跟社会议题，它事实上是一体两面嘛，它文学是反映了真实的人生，但是作为一种艺术再现的方式，它会召唤的是人的自身的记忆来扣连，所以它比较不一样的，跟我们过去谈议题的时候可能召唤了一些年轻人的正义感，或者他们很想行动。很多的读者写信给我，他们跟我谈的是他高中的时候每天上学的途中会遇到的某个外劳，他召唤的是他记得他小时候他的父亲到沙地阿拉伯去做一个海外移工，然后每3个月回来一次的经验，就是他召唤的是他生命的经验，那于是使这些所谓的外劳的议题不再是外于他的某个社会议题，他是跟他的生命扣连，是跟他有关的事，是我们的事。那我自己觉得说他拓展的这个面向，那让我们有机会好好的慢慢的谈，因为在战场上就是说劳资争议也好，或者是修法也好，其实几乎是马不停蹄，而且就是在抢时间。那但是这些细腻的其实是在我们日常生活的工作里头天天在接触的，我觉得何其的珍贵，而且它事实上就是当代台湾很重要的一个面向，但是没有机会被记录下来。那我觉得记录下来之后，召唤了很多人的生命经验跟它呼应。就我那时候刚好开始写舞台剧本啊，那其实就有比赛就投，所以我在写的时候，刚好有那个好像是11届，是第9届还是第11届，是那个第一次有那个舞台剧本的那个项目，对，然后就投。然后那时候因为我那出戏自己想要做了，然后我是在那个学校里面的剧场做，那时候其实就没什么钱做，然后就想说那个如果得奖的话，那钱可以拿来做这个戏啊。那所以我那时候就是先做了，那钱就先丢出去，然后就觉得那个会得，然后那个钱可以拿来再还大家这样。
然后后来就得了，又还蛮顺的。然后后来就那时候还蛮喜欢写舞台剧的啦，大概就一年写一出，那就是一直投，就没什么特别原因。我们爱好文学，我们喜欢写作，我们的工具是华文创作，因为你不会用英文嘛，你都用华文，所以你当然会有一群可能写作爱好者，可是我后来发现到一些写作爱好者的圈子比较狭窄，就是那个对于各行各业的普及度不够，尤其是大学啦，大学生，因为我是针对学生做一些上课嘛。我想我说的走出同温层就是说两个例子，一个例子就是不要老是跟自己熟悉的环境的朋友聊天，家人聊天，你走出去啊，你走出去，你到公园里面啊，你有没有发现到为什么晚上八点多有很多人一个人在公园板凳上吃便当，不是只有慢跑的人哦，那种享受小资的那种愉悦，穿全身名牌的跑步装的，不是哦，有人八点才一个人在那边吃便当，而且有男有女。为什么会有老太婆一定要在路上发传单？老太太，那她是真的需要这笔钱吗？可是你会发现她穿的衣服的质感比你还要好，所以她到底是出来打发时间还是出来？为什么有摊贩的那个一个妈妈就这样子埋头一直在做鸡蛋糕，一直在做鸡蛋糕？那可是做鸡蛋糕她又非常的时髦。他头上会绑着那个叫什么、啊、头巾吗？五彩缤纷的头巾，然后会穿吊带裤，然后手又很利落，还会记得笑容。可是你永远看他就是一个人在卖鸡蛋糕，做个不停，忙个不完，但他还能够保持笑容，为什么？我不是说每个人要去做记者，我是说像这些事情，你看了以后你会不会有点好奇？那你可能跟他买的时候就跟他聊天说啊，阿姨你好辛苦啊，阿姨，那个阿姨你每天卖到几点啊？这样你不就多知道说每个人都有故事啊，不是永远只有你的生活周遭的这些人啊。记录这件事情在马不停蹄的社运的战场上经常会被放到最后面，那是因为战场上这么十万火急，你就是身家性命的问题，所以其实没有机会来做好好的记录。不是我们觉得它不重要，我们觉得它无比珍贵，我们行动在其中的人都深深受到很大的震撼跟学习。那可是这些学习如果只是留在运动者身上，那它没有转化成为一个公共财，我觉得太可惜了。就是说它没有机会成为我自己深受滋养，但它没有机会成为一个这个社会可以共同看见的事情，我觉得太可惜。那我会觉得这过程中我们都知道做这样的历史记录或者做这样的现实反应是重要的，可是人力不够，各方面的条件的不足，所以我觉得当时使用了台北文学年金，它确确实实对我而言它是我众多工作中的一环，那所以这个奖金当然也对我们会有所益助，那就是说，这些故事或者这些素材或者这些人本来就是在运动中，所以他能够使用这样的公共资源来反映一个我们觉得很重要的当代社会的面向，让它成为被阅读之后成为公共财。我投一个剧本，就是写一个剧本，我就会有觉得那时候有比赛就投，然后我写剧本多半都是已经是有导演或剧团会想演出，那我觉得这是我比较幸运的地方啦，因为我知道很多人他们是就是剧本，其实电脑也有不少剧本，那我觉得这个是幸运的，就是我那时候都是有演出，所以我大部分是已经有一个演出计划在后面。对，那刚好那时候大概就是一年一档，所以跟文学奖也很 match。那有时候是，例如说文学奖 deadline 前我写好，有时候其实是文学奖 deadline 的一年前就写好。那反正一年就能投一本，然后那时候有的就投，因为那时候的都是比较是中小型剧场的演出，其实也没什么，大家也不会很顾忌说什么商业机密或者是不能先曝光或者怎样。对，那我现在状况会有这种考量，就有些就是他们不希望先曝光，所以现在就比较不会投。那以前其实就是能演就演，能投就投，就这样。
写作其实没有办法教的，我坦白讲，写作不能教的，写作是你可以你可以去学，没有学只会帮助你可能缩短一些自己摸索的时间，但真正的好的作品它是没办法教的，它是你要自己要锻炼自己的感受度、灵敏度，还有你的文字的修养，文字里面的修辞的精准，这个东西跟你的大量的阅读有关，还有想象力的启发，想象力的启发又跟你平常有没有在动脑有关，所以这个是很多面，不是说你去上了名师的课，然后就有那个什么葵花宝典吗？那种没有宝典的。